小姑子，你等一下，公公没在家，你帮我带一下小糯米，我去地里翻一下土。哎，嫂子，我有急事出去呢，你自己想办法吧。小姑子，相聚分离，有谁心痛？多少无奈藏在心中。花谢花开，春去秋来，我怕等不到你的爱。又是雪花飘落的季节，神龙开。呀，怎么1点多了？宝宝，你饿不？要不要喝奶奶？要。那妈妈回家给你泡奶奶，好不好？啊。宝宝，先坐会儿，妈给你泡奶奶啊。喂，小姑子，你在镇上的话，给小糯米买罐奶粉，现在送回来可以吗？小糯米没有奶粉了。嫂子，我忙着呢，我没空。哎，真的是什么都指望不上他。我给我儿媳妇打个电话吧，免得她担心我。喂，儿媳妇，你不用过来，我一个人就可以了。公公，我等会儿带小糯米来看你吧。不用，你在家带好小糯米。哦，那行吧，公公。好，我的孙女啊，妈尿不湿、奶粉都要花钱，我给我儿媳妇发点钱。免得我儿媳妇啥都舍不得买。公公，谢谢你，你一个人好好照顾自己。糯米，我们买奶粉去。爷爷给糯米赚钱喽！哦，宝宝不哭不哭，娜娜马上就好了啊！好了，来啊，喝奶奶，来喝奶奶啊！不哭啊！喝奶奶，好了，不哭了啊！小糯米，还好，我怎么睡着了呀？糯米走，给妈妈做饭去喽。哎呦，来展示一下我摇摆不堪的刀工。切出厚薄不一的藕片混血儿，藕片离开了它的菜板，上槽到了它爱的盆里，撒上它期待已久的淀粉，让每一片都均匀地沾上淀粉。用我的手助推一把，让它们融合得更密切一点。不知是土豆配合了面粉，还是面粉配合了土豆，可以下锅了。掐指一算，油温到达了60%热，藕片迫不及待地争相下锅了。刚下锅的藕片不要去翻动，让它们躺平一会儿。多少故事
们尽情的在油锅里面蹦迪吧。在油锅里面蹦跶个1-2分钟，表面酥脆了就可以捞出来啦。相聚分离，有谁心痛？多少无奈藏在心中。花谢花开，春去秋来，我怕等不到你的锅里正在展示的是我们许家祖传的糖醋蜜汁酱料，再倒入藕片，让凉透了的藕片再次重温温暖。藕片被蜜汁酱料温暖过，就可以出锅啦。最后还图案装扮一下，撒上芝麻。糖醋藕片学会了吗？小裤子，公公这几天住院，你去医院多陪陪公公。嫂子，我自己爸我还不知道吗？你有时间你也不知道去看看我爸。小胡子，我这实在走不开啊。那行吧，明天我帮你带小糯米，你去医院陪着我爸。这还差不多。